我做五，我回去的时候告诉说，阿母，我回来啊。我阿母目睭金金甲看，我阁讲阿母，我已经回来啊。我阿母又还目睭甲伊看一下，我讲阿母，但我已经平安过到回来啊。伊才开嘴问我讲你是啥人啊？我讲我是你的后生阿杰啦。侬阿杰啦，阿杰啦，无遮尔善啊！你到底是啥人啊？我就牵着伊的手，我看着伊啊，生活真艰苦。我就牵着伊手，一直叫阿母阿母，阿母阿母，你是安怎啦？你是安怎啦？我唔是飘地要让你伤心的，你都爱原谅我，我都一直甲叫，一直甲叫。落尾，阮阿母话叫醒了，说甲咱调调，说目屎大声哭出来。不过伊个目睭一直看外口，一直看外口。然后我头摕两个杯啊，雄雄来个拼出来，讲恁遮人唔通过来掠阮囝。恁这人唔通来掠阮囝，我看外口也无人啊！啊，我知影阮阿母日子过了是真痛苦，一直要甲伊过身进前，伊还遐尼惊吓。我是1960年的政治受难者陈新杰，今年73岁啦。迄阵我22岁，因为过年时我甲我几个同学食一顿饭哦，掠来关5年啦。讲阮在开会，要发展组织，要创台湾独立。迄顿饭的中间，有一个叫江炳兴，是我的同学。江炳兴就是台湾事件。我断掉阿个江炳兴，安尼中间我就想讲，直接恐怖这段时间对我来讲是真大个打击。我的故乡是日月潭水下地瓜饼草楼啊，这所在。普通人较无去，因为交通无方便。阮家伫半山腰，但是因为阮住伫山谷的中间，所以景色足水的。啊，落尾就是为了因为住深山吼，教育问题甲即个医疗问题较发生困难，我就慢慢出来，慢慢出来。啊，我细汉出来，我就读。足济校啊，落尾读大中一中，啊，读大中一中，迄阵我的想法就讲，我就要来读台大森林系啦。台大森林系若读无，我就读农学院，台中农学院的森林系，但是我就考无调啊，考无调就去做兵。但是，恁看咧，咱的命运吼，咱无法控制，啊，就拄着地球恐怖吼。老尾互乱为着，我诶过性命都有一个180度的转变。每届我坐火车对遮过，经过中间我就是讲啊。那种心情就默默地放在心里，跟一般的旅客无同款。这个所在是桃园甲中坜中间，这50年前的代志吼。迄阵我22岁伫遐做兵啦，啊，这是红星寺的
在基地，台号叫721通信基地处啦。这是属于台中以北的这个通信器材，甲武器保养拢伫遮。啊，我是伫遮做兵，伫无线电工厂，遐修理对空无线电机，还是摄影机。啊，这所在吼，虽然已经50年啊，无啥物变化啦。迄阵22岁。想讲做兵退伍了，要过来考大学，就是讲退伍了有一个真好的前途。无想到讲，我伫喺关5年了，我规个人生拢变化。啊，这今仔重游旧地啦，员工百感交集啦。迄阵我伫1963年，就是民国52年7月7日，尾暗啊，迄阵都食饱饭，都伫寝室休困啦，来差不多5-6个啦，啊有一个领队。啊，大部分拢台湾人，一两个外省人尔，伊就来到我夜房，伊甲叫陈新吉，我讲哟，伊就听到哟，啊就了甲字咧啊，我压在床上，然后手铐就把我铐上，啊老尾就拖去金亮吉普车，啊我就坐伫中，两个夹夹咧。啊，头前阁坐一个队长，啊，阁坐驾驶兵，坐2、3、4，后壁阁对一台吉普车安尼。迄阵连上的朋友足惊吓的啦，嘛发生啥物代志？啊，好载去了，音讯全无哦。这边的朋友拢唔知我去倒位啊。啊，原来的我就是互了调查局，了互伊关。我讲什么代志？伊讲到时候你就知道安尼尔。我就足惊啦。啊，因迄款人基本上是无装，无一款棚架的呢。野战部队小吉普车对台北一直行，啊，落去送到台北市一个市郊啦、市郊吼，一个所在。迄所在无路阔，毋过真阴森啦，足阴森的。啊，墙遐足悬的啊，墙遐足悬的啦。啊，遐有两个门，啊，迄块所谓吼，拢拍残门安尼看安尼一空安尼。啊，就第一道门，我落车都听哀嚎惨叫的声呢。哦，我惊一个。啊，落尾经过两个丫鬟，哎，丫鬟的老鬟就是干老婆，把我推进去，啊，落尾就关门上锁安尼。医生甲你问讲，医生52年好厉害嘛吼，讲你顶年。捌伫即个，你朋友叫黄定光遐吼，开会拢讲啥话啦？哦，我想即个想无闹开会啦。伊讲，哎，我甲你提醒，迄日恁有伫遐，甲黄定光、吴俊辉，啊，甲江冰欣、甲陈春玲，你有伫遐做伙食饭无？我有啊，有啊，做伙食饭啊。啊，食饭煞恁有？伫这个册房有咧开会，我无啊无啊，啊无要紧，
你若讲无，我阁甲你问，你读过三民主义无？我有啊有啊，三民主义。讲三民主义内底有讲三个人讨论一个问题，主题是毋是叫开会？讲是啊。伊讲唔过，我著甲塞嘴皮，讲啥物唔过。开会就是开会，你要承认。我拢一直歹承认，所以吼，好关足久诶，好关足久诶。啊嘛好电，啊嘛好行，茫个皮鞭甲拍，安尼疲劳神论吼，拢无法困。安尼一日一款诶灯光足强，安尼甲你照。好啊，真侪菩萨拢来。咱这金甲头两个板筋吼，抓着嘛真疼，因为伊嘛应甲你抓啊足疼，吼你挡袂掉。伫遮吼，阿婆拢是衫裤烫烫嘞吼，从迄皮鞭甲你束啦，吼。啊，我是用迄款嘞毛巾创创诶吼，加束，我咧来束，束到位，束咱诶下体。好，你哀哀叫，落去创迄款嘞高频率的噪音吼，咪咪叫，哦，我挡袂掉，哎，神经一直紧张起来，啊，落尾吼，伫迄精神恍惚中吼，应该算是快要崩溃啦，迄身心灵拢达到极限嘛，啊，落尾个心灵讲，有啦，我开会啦，哎，落哦，足欢喜，啊，落你来，写嘞，啊，咱落写。啊，手印啊，断了，来承认啦。但是伊无放我耍，伊爱我讲，甲我做伙食饭的朋友的歹话。哦，我拢唔爱讲了，唔爱讲好，你唔爱讲，落皮鞭皮啊顺，暑假呢，我伫涂骹，嘛电子棒甲电，啊，都跪到涂骹甲讲。你莫甲拍，你莫甲拍啦，安尼啦，我是无做啦，安尼啦。伊讲无做，佫甲修理，然后甲拖出来。伊讲你承认，你最后承认，后尾我就承认啦，你知道？后尾伊佫无办法说，这是经过几啊个月啊。伊讲你承认遐拢，即真好，有够合作。啊，重到时吼，你若佫承认吼，我一个荷包蛋互你食。伊讲要创啊！你承认讲你吸收几个人啦？哦，我著想无咧，哦，我收你，我都无吸收人咧。哦，落尾我拍甲挡袂掉，讲有啦，我有吸收两个人啦。哦，我收你干咧，我生活足艰苦，啊，这两个人玩弄啊，迄阵吼比死较艰苦啊。真正比死搁较艰苦，甲你一个官，啊个好修理，啊个无人通讲话，啊嘛袂安怎好，逐日伫遐哭，伫遐流目屎，村里人嘛拢唔知啊，结果甲关一年，还甲骗讲要甲送转军队了，结果手铐甲铐咧，送去军法处。这是青岛东路三号警备总部警防处看守所，这范围真宽。这是青岛东路，哎呀是现在林森南路，卡在个上海路，后边本来是中正路，就要叫忠孝东路。我刚来的时候是被送到这个二二七，本来是跟我同案吴静蕾管事会，然后发现同案了，我给搬到这边来。啊，这边来就是甲市民都关做伙。哦，金华处看守所，那牢笼哦，哦，看见人足济咧，足济啊，大家都探头出来看，拢伫迄栅栏来看。结果我都上去讲，哈，我邻居那管理家啦，诶，吴俊辉那管理家。好进会就替我挂物件，就是讲，陈先生、陈先生，我开讲，我是予星球这样甲你加入来，你爱原谅我，我是甲予星球这样甲你讲，
我讲有阵话，我嘛吼讲你一挂歹话吼，迄是互逼逼的，你爱翻讲啦，翻讲我来讲，都是即款的所在。然后高度吼两尺白，然后免被拢放伫边啊呢。所以啊，落去关伫北京，关伫斜对面遐，哦，人嘛足济。啊，阵啊有苏明道啦吼，啊，甲一个家商的主任啦。啊，甲迄家商的学生啦，存款，啊，甲问我，啊，你倒位人，拢倒位人，啊，你啥物代志？我嘛唔知影啊，我迄个咧，伫条路叫讲，啥物伫黄崇光遐开会，伊讲因来啊，因早就来啊，关伫遮。好，我唔知影讲江炳新甲伊拢关伫遮。起诉了，差不多两个月判决嘛吼，啊，阮四个人吼，两个人判十年啦，啊，两个人判五年啦，我就判五年啦。我先讲吴顺辉，伊住伫阮隔壁，读东海大化学，啊，这个落尾伊又判十年，精神受到真大打击。啊，即摆经过遐侪年嘛，伊感觉有人在甲监视啊。所以较罕尼出来。啊，第二个就是江炳新，江炳新就是台湾事件，好断掉啊！咧江炳新，伊本来是我初中的同学啦，初中的同学。啊，落尾高中伊甲吴俊辉是高中的同班同学。啊，一个黄定光，黄定光就是江炳新小学同学。啊，阮两个较好，因为阮两个拢是信仰较差不多啊，吼，个性啊较差不多啦，无联络，但是伊毋捌来定位，我希望有一日甲招来安尼啦。时代伫白色恐怖时代，皇帝关吼，这样代志非常的严重。普通咱袂输，就伫款传染病共款，大惊。啊，坐过遐济年牢，心肝嘛有一个自卑感。我迄阵才三十岁中间吼，已经离开感觉已经。五年啊，全部拢无钱的，啊兄弟亲戚拢疏远，伊嘛惊，啊老母精神阁失常吼，啊要出去做工课，拢无人来，啊像咱精神上吼，伊叫失落啦，甲迄款谷底啊。走投无路啦！我落尾跳海自杀，我自然跳海自杀。那落尾我看太阳那么漂亮啊，想一想太阳要下山来那么漂亮，我怎么会自杀？我要那落尾来台北，台北大桥头有民俗宫，有带着烟枪或者带着锄头都可以，阿弟阿郎都会请你做工课。啊，这段时间要讲亲情，要娶某，迄种唔敢心。既然已经娶某啊，嘛唔敢讲，
爱伫等，等，等，我嘛想未想讲有一日改革会改治，改治了十二年，我阁唔敢讲，一直唔敢讲。改革迄阵是四十八岁，我六十岁才想要讲，讲未出来，啊，落去乱个写。我写迄本册吼，要纪念刚受难的人，包括较早死的，还是有枪杀的，还是已经死散拢无消息的，我要纪念伊。伫政治上，伫遐走动，哦，足有出名，迄我拢毋捌写，因为已经真出名，我拢写迄款就无名，较无名的，啊无已经离开咱。身边的人，安尼可以开始唱了吗？还没有啊，没有全部人坐下，这样嘴也不能唱歌啦。快点坐下，很好，想要听。忘却吧，忘却，容我忘却那无从昔日的世界。纵然心急，但不待严冬过去，春即有到来，勿须甚久。当人们因为酣睡之际，也许也许大地已经呈现一片花团锦簇的自由花朵，我有信心活下来，我现在活到现在。我不是在走路，我常常唱圣诗。我想到死亡，我想到皇冠，皇冠是一个隔离，死亡是完完全全的被隔离。我非常爱唱，死迄阵灵魂离归身躯，我来唱讲，迄时灵魂离归身躯，就会见到听我的主，无个烦恼，无个伤悲，永远享受天道福气。我忽然间来唱歌，一时灵魂离开身躯，我对阿唱起。所以有当时行到中间，较无人诶，我唱者，祈祷是即时结果。